一台小米酒啊，自带后盖。那么自带后盖肯定是要换后盖，那么这个手机肯定是一个重摔的手机啊。那咱们来看一下啊，这写了啊，原因重摔过，然后开始以为只是后盖坏掉，那么自己在网上买了后盖，可没用两天自动关机，但用手指按着主板能开机正常使用。那么维修了两次，那现在按压主板也不能开机了。按压主板可以开机，那么说明这个手机的故障原先就是虚焊，因为虚焊咱们按压住它可以开机。那咱们来拆一下手机啊，不开机我们先上电看一下情况啊，加电没有漏电，那么按开机键，按开机键也没有任何的反应，那么这里有可能是电感脱落或者是什么原因啊。咱们先来看一下主板情况，我们取下主板先观察一下主板啊，那么这一面的屏蔽罩没有动过啊，但是 CPU 智库这一面的屏蔽罩有拆过，那么上家肯定是修过这里啊。他说修过两次，我估计第二次那个可能看到这个状况都没有动手。那像这种小米九重摔的手机，我们首先考虑的应该是这一面的这些电感虚焊脱落，不应该直接先去动智库啊这些啊，智库虚焊我们考虑到最后。那这个手机上家一个维修的方向可以说是错误的啊。那我们来看这个手机啊，咱们拆下屏蔽罩，拆下屏蔽罩，对所有的电感那么用镊子去挑过啊，都没有脱落的现象，也没有虚焊的现象，但是唯一发现的就是这个啊，时钟，一个38.4兆的时钟啊，直接是脱落的现象。那这个就跟我们刚刚看的电流啊能够相呼应了啊，按开机键没有任何反应。 OK， 那么电感没有虚焊，没有脱落，那么我们直接装回时钟啊，装回时钟之后就直接装机做一个测试。那么咱们直接装机啊，开机现在就能够成功的亮屏啊，亮 logo 了，那么说明这个手机正常开机了。但是最后啊，咱们这个故障，开机的故障是修好了啊，最后发现呢充电有问题。刚刚开机咱们啊，因为这个电池是咱们刚刚激活的，那么电量电压只有3.7伏，但是电量显示的是98%，那么这个肯定就是啊检测角出了问题。那我们先来对检测角进行一个排查，测量一下它的阻值。咱们万用表测量啊，测量这四个检测角的阻值 OL 然后一个接地这个是正确的啊，那么三路都是 OL， 那么这个检测角，这几路检测角都是通这个电源的啊。 PM8150B 啊，咱们来拆一下屏蔽罩，那这个故障也应该是它 OL 说明是开路了，那么应该是重摔之后电源虚焊，那么我们也没有管它啊，直接做一个更换，家里有矿嘛，不存在的啊，芯片多直接更换。OK， 那么我们装回新的芯片之后，再次对检测角进行测量，那么这个时候就有阻值了啊，700多，700多，700多，然后接地，那么这个时候阻值正确啊。那么我们再对它的开机还有充电进行一个检测 ，OK， 那么开机正常啊，然后充电图标正常，电量显示正常，那么充电电流也是正常的。所以手机损坏的原因，导致的原因是我们维修的方向，正确的维修方向才能快速的锁定故障。